这边。大自然，小熊去爬山，小熊看雨，下雨了，太阳哭来了，天空里有一个美丽的彩虹，小熊不知道在河里观小鱼吃。吃饱了，吃饱了散散步，文武花香休息休息。坐在树里休息休息。星星晚安，月亮晚安。我的故事讲完了。